清晨6点，灰蒙蒙的天光透过老旧落地窗，浅浅铺在客厅瓷砖上，驱散了深夜的微凉。城市尚未苏醒，街巷静谧无声，厨房里的李淑玲早已忙碌起来。她系着那件洗得发白、边角起毛的碎花围裙，守着灶台熬煮小米粥。蒸笼里的馒头热气氤氲，粗细均匀的咸菜摆放在案板上。这是她坚持了30年的清晨日常，是她为侯德栋，为这个家打磨了半生的烟火分寸。今年是她陪伴侯德栋相守的第30个年头，在邻里亲友眼中，他们是人人艳羡的模范夫妻。侯德栋经商多年，家底殷实，事业稳定，一双儿女学业有成，工作体面，家庭和睦，衣食无忧。所有人都觉得李淑玲这辈子安稳顺遂，福气满满。只有她自己清楚，这场圆满的表象之下，藏着一个压了30年的秘密。她和相守半生的侯德栋，从未有过一张合法的结婚证。年少相识时，侯德栋温柔体贴，话术暖心，总能精准安抚懵懂单纯的他。他总说自己创业初期拮据忙碌，无暇顾及婚嫁，恳请他先安心相伴，等事业稳定，家境富足，便风风光光娶她，补办婚礼与结婚证。22岁的李淑玲满心赤诚，笃定真心相守，胜过一纸虚名，义无反顾选择相信，陪着他熬过最困顿的岁月。30年光阴转瞬即逝，他们从10几平米的老旧小平房搬进宽敞通透的大3居，从一无所有到存款富足，儿女双全，日子翻天覆地变好。可侯德栋当年的承诺却日复一日被拖延敷衍，最终成了一句遥遥无期的空话。早些年，李淑玲偶尔会小心翼翼提起领证的事，每次都被侯德栋岔开话题，或是指责他小题大做，无事生非。看着尚且年幼的孩子来之不易的安稳生活，他一次次妥协退让，自我宽慰，日子安稳，家人平安便足矣，名分不过是虚妄虚名。这个周末，儿女要回家团聚，李淑玲打算清理堆满杂物的储物间。30年的旧物层层堆叠，落满灰尘，藏着半生烟火过往。她俯身从柜子最深处拖出一个尘封多年的黑色旧皮包，这是侯德栋的老物件，多年来从不让人触碰，只说里面是私人重要证件。鬼使神差间，他拉开锈迹斑斑的拉链，包内空空荡荡，没有钱财票据，只有一叠泛黄发脆的纸质文件。最上方的一张纸瞬间击碎了他30年的安稳人生。那是一张年代久远的结婚证。照片上的侯德栋年轻俊朗，身侧站着一位温婉优雅的陌生女人，姓名苏曼。登记日期比他搬来与侯德栋同居，陪他打拼的日子早了整整3个月。指尖剧烈颤抖，李淑玲呼吸骤停，心脏被冰冷的窒息感紧紧攥住。后续的复印件、租房合同、孕检单，层层印证着一个残酷的真相。30年前，侯德栋早已合法娶妻，却刻意隐瞒婚史，伪装单身，欺骗了年少的他，让他无名无分，掏心掏肺为他赡养老人，生儿育女，操劳家事，整整30年，做了一辈子见不得光的同居伴侣。无数过往汹涌涌上心头，字字句句皆是委屈。创业初期，侯德栋负债累累，濒临破产，使他拿出全部嫁妆与积蓄帮他周转。他白天进厂做工补贴家用，夜晚熬夜帮他整理单据，对接客户。他父母常年卧病，
是他衣不解带，贴身照料，尽心尽孝。一双儿女的衣食住行、学业开销，全是他省吃俭用、亲力亲为操持。他耗尽青春，舍弃自我，围着家庭劳碌半生，到头来只是别人合法婚姻里的外人，是他稳固后方的免费工具人。热泪砸在泛黄的证书上，晕开斑驳字迹。李淑玲浑身发软，靠着柜子缓缓滑落，满心荒谬与悲凉。30年的朝夕相伴，任劳任怨，终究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骗局。淑玲，早饭都凉了，躲在储物间做什么？侯德栋的声音从客厅传来，脚步慢悠悠的。他身着整洁家居服，身上萦绕着一缕陌生的女士香水味，从前被他刻意忽略的细节，此刻尽数变得刺眼。看到他通红的眼眶和手中的文件，侯德栋脸色瞬间僵硬，眼底闪过慌乱，随即被恼怒取代。上前便要抢夺，谁让你乱翻我旧东西的，赶紧还给我！李淑玲后退躲闪，死死护着文件，嗓音哽咽颤抖。侯德栋，30年前你就和苏曼领证结婚了，我陪你吃苦受累，耗尽半生，这30年我到底算什么？谎言被戳穿，侯德栋毫无愧疚，只剩冷漠敷衍。都是陈年旧事了，我和他婚后不和，早就分开了，只是懒得办离婚而已。我跟你在一起就彻底断干净了，这点事你至于哭哭啼啼，小题大做？小事？李淑玲含泪苦笑，胸口剧烈起伏。我无名无分跟着你30年，伺候老小，撑起家事，把最好的青春都给了你。你和他是合法夫妻，我是见不得光的外人，这在你眼里只是小事，你骗了我整整30年。侯德栋眉头紧锁，反倒倒打一耙，语气刻薄冰冷。这30年我何曾亏待过你？吃穿住行样样不愁，一张结婚证能当饭吃吗？要不是你老实能干，能稳住家事，我当初根本不会留你。苏曼吃不了苦，根本撑不起家。这句话彻底碾碎了李淑玲最后的期许。原来她半生的付出与陪伴，从不是真心相待，只是廉价的劳作与利用。而那个从未陪她吃苦的苏曼，才是她默认的正统妻子。你昨晚晚归的香水味，也是去见他了，对不对？李淑玲颤抖追问。侯德栋眼神躲闪，含糊搪塞，只是旧人情往来，客套碰面而已，你别无理取闹。我只要一个公道。李淑玲眼神坚定。要么你和苏曼离婚，和我补办结婚证，分割财产，要么我们彻底分开，你补偿我30年的青春与付出。侯德栋满脸不耐，转身坐下喝粥，全然无视他的崩溃。别闹了，孩子马上回家团聚，别让他们看笑话，有事以后再说。望着他冷漠自私的背影，李淑玲心底维系30年的幸福围城轰然坍塌，化为满地荒芜。暮色降临，晚风微凉，侯明宇、侯小雅兄妹准时归家。两人进门便忙着落座等饭，刷手机闲聊，丝毫没有察觉家中压抑死寂的氛围，也未曾留意母亲憔悴通红的双眼。早在儿女归来前，侯德栋便提前打电话颠倒黑白，谎称李淑玲揪着陈年旧事无理取闹，无事生非，丝毫不提自己隐瞒婚史，欺骗妻子半生的过错，让孩子们回来劝说施压。满满一桌儿女爱吃的家常菜，是李淑玲忙碌一下午的心血。她将泛黄的结婚证摊在餐桌中央，声音沙哑疲惫。明宇、小雅，你们看清楚，你们父亲30年前就结了婚。
我陪他30年，把你们养大，到头来我们母子3人从来都不是合法的一家人，你们评评理，我该不该讨这个公道？侯明宇匆匆扫过证书，满脸烦躁不耐，率先指责：妈，多少年的老黄，立了你还翻？我马上订婚，妹妹正要相亲，这事传出去，我们兄妹俩还要不要做人，立足社会？字字句句无关母亲半生委屈，只关乎自身脸面前程，凉薄刺骨。李淑玲心口刺痛，难以置信地发问：我被人骗了一辈子，无名无分，耗尽青春，连一丝体谅和公道都不配得到吗？在你眼里，我的委屈比不上你的脸面？妈，你太钻牛角尖了。侯明宇放下筷子，语气冷漠自私。爸辛苦打拼，撑起整个家，从没亏待过你，有没有结婚证根本不重要，安稳过日子就够了，何必闹得全家不宁？侯小雅连忙附和：是啊，妈，苏曼阿姨人很好，爸就是懒得办离婚而已，根本不算大事。你一把年纪，非要逼他领证离婚，传出去太丢人了。丢人？李淑玲眼眶泛红，泪水打转。我30年全年无休，任劳任怨，省吃俭用，为家操劳，只求一个名分，一份尊重，反倒成了丢人。你们知不知道，这套房子所有存款全是他和苏曼的夫妻共同财产，我操劳一生，到老一无所有。侯德栋见儿女尽数站在自己这边，立刻摆出委屈模样，叹气卖惨。我打拼一辈子，都是为了这个家，到头来还要被你百般挑剔。妈，你别折腾了。侯小雅继续施压，以后家产都是我和哥的，早晚也是你的，何必执着一张证书，破坏一家人的和睦，安稳享晚年不好吗？李淑玲满心悲凉，字字泣血。我舍不得吃穿，倾尽所有，供你们读书、买房、追梦，把最好的一切都留给你们。到头来，我讨要公道，反倒成了贪图家产，无理取闹。你只是在家做家务、做饭而已，能值几个钱？侯明宇理直气壮反驳：赚钱养家的是我爸，谁家主妇都是这么过日子，就你不知足，爱折腾。你觉得委屈，就让爸多给你点零花钱就行，别再揪着旧事纠缠了。侯小雅的话语彻底击碎了李淑玲最后的期盼。丈夫欺骗冷漠，亲生儿女凉薄自私。这一刻，她彻底看清了这个家的真面目，所有人只在乎自己的利益与脸面，无人心疼她半生的隐忍与付出。她不再争辩，默默收起证书，满心眷恋尽数消散，只剩无边荒芜。夜色深沉，一家人各怀心事回房休息，屋内死寂压抑，冰冷疏离。侯德栋洗完澡上床，刻意背对着李淑玲，低头刷着手机，置顶的苏曼消息不断弹出，他刻意侧身遮挡，动作心虚刺眼。月光透过窗帘，缝隙洒落，映得满是寒凉。李淑玲彻夜无眠，30年过往，一幕幕在脑海回放，曾经的温情脉脉，此刻尽数撕开虚伪外皮，只剩刺骨冰凉。22岁的她，经人介绍认识侯德栋，被他的温柔体贴打动。他日日接送，事事贴心，许下相守一生，日后领证的诺言。他不顾父母极力反对，亲友劝阻，毅然和他同居，断绝娘家往来，全心全力陪他打拼创业。创业低谷，他倾尽嫁妆积蓄帮他还债周转，日夜劳作，兼顾家事与生意，替他赡养多病双亲。儿女出生后，
他独自拉扯孩子，操持家务，补贴生计，陪着他熬过最艰难的岁月。可等到侯德栋事业红火，家境安稳，一切都变了。他夜夜应酬晚归，身上常带陌生香气，对他日渐冷淡疏离，再也无半分温柔体贴。但凡他提起领证，便是争吵与指责。无数尘封的往事，此刻尽数化作利刃刺心。他急性阑尾炎手术当天，腹痛难忍，孤身住院。侯德栋借口谈生意，缺席陪伴。事后他才知晓，他当日正陪着苏曼外出旅游。他50岁生日，满心期盼一家团圆，他凭空消失整日，深夜醉归，两手空空。而他车里的昂贵项链，正是当天买来赠与苏曼的礼物。最让他绝望的是自己辛苦养大的儿女。他省吃俭用，倾尽所有，托人脉，花重金栽培他们，换来的却是危难时刻的冷漠自私，利益至上。凌晨2点，侯德栋察觉他未眠，语气满是烦躁不耐。就是都过去了，你别自我折磨，折腾全家，安分过日子不行吗？李淑玲静静看着他冷漠的侧脸，声音凉透入骨。30年朝夕相伴，你有没有一瞬间是真心实意，毫无算计的对待我？我给你安稳富足的生活，完整的家庭，还不够对得起你？侯德栋恼火坐起，苏曼那边只是人情往来，你非要逼我离婚领证，纯属无理取闹。你们是合法夫妻，我是无名无分的外人。李淑玲眼神坚定。明天我去找苏曼说清一切，要么你们离婚，我们领证分财产，要么我们彻底两断，你补偿我半生付出。侯德栋眼神凌厉，厉声威胁，你敢闹事毁丑闻，毁掉孩子的婚事前程，这个家彻底散架，到时候你一无所有，老无所依。这个家早在30年前你骗我的那一刻就已经毁了。李淑玲心如死灰。那一夜，两人同床异梦，咫尺天涯，30年烟火温情，尽数化为虚假泡影，刺骨寒凉。次日清晨，天光刺眼，却暖不透李淑玲冰封的心底。她没有如常早起做饭，攥着所有证据，独自打车前往苏曼居住的高端小区。半生委屈，她只求一个迟到的公道。苏曼的居所雅致奢华，处处精致，与李淑玲的朴素生活天差地别。开门的苏曼妆容精致，气质优雅，面对贸然到访的李淑玲，没有丝毫惊讶慌乱，仿佛早已等候多时。屋内玄关端正，摆放着他与侯德栋的结婚照，家中随处可见侯德栋的生活用品，铁证印证着两人数十年从未断联，亲密依旧。我知道你迟早会来。苏曼从容倒水解渴，语气平淡无波，毫无愧疚。侯德栋昨晚已经把事情告诉我了。李淑玲指尖微颤，直白质问，你们30年前就领证结婚，这么多年暗中往来，刻意隐瞒，是不是联手算计了我整整30年？苏曼轻笑一声，眼底满是轻蔑，算不上刻意算计，我和他婚后不和，早早分居，只是嫌离婚分财产麻烦，便一直拖着。他说你温顺能干，顾家省心，能帮他稳住后方，安心打拼，便选择和你同居相伴。他语气冰冷刻薄，字字诛心。我们这些年从未真正断联，你要清楚，我是他唯一合法正统的妻子，是他心底偏袒认可的人。你从头到尾只是一个免费顾家的替代品，外人。他靠着我吃苦立业，熬过低谷，你们联手欺瞒我半生，就毫无愧疚吗？李淑玲胸口剧烈起伏，
压抑多年的委屈彻底翻涌，不过是各取所需。苏曼蓦然开口，你贪图安稳家庭的虚名，他需要免费劳力，稳固家室，我坐拥全部婚内财产，坐享其成，三人各取所需，何来亏欠？他带着胜利者的优越感，直白刺痛李淑玲。他所有房产、存款、资产都是我们的婚内共同财产，受法律保护。你操劳30年，一分权益都没有，纯属为人作嫁，白白付出。家务劳动本就廉价，他供你吃住30年，早已两清。两清？李淑玲声音颤抖，满心不甘。我耗尽青春，生儿育女，赡养老人，倾尽所有，怎能一句两清概括？苏曼眼底满是不屑。安分过日子，我或许还能施舍你一点养老钱，非要闹事纠缠，最后只会被扫地出门，一无所有，连你的儿女都会厌弃远离你。字字如刀，刺穿李淑玲的心脏。她挺身站起，褪去所有柔弱。我不会再忍气吞声，我一定要讨要公道，让他离婚分财产，给我名分补偿。苏曼满脸笃定不屑，你不懂侯德栋的本性，他极致自私，最重利益。离婚要分资产，领证要担责任，权衡利弊后，他只会毫不犹豫牺牲你，抛弃你。说罢，他从容拨通侯德栋电话，语气瞬间温柔缱绻。德栋，你家里那位在我这里闹着要分财产，逼我们离婚，你快来处理。20分钟后，侯德栋匆匆赶到。进门第一时间，他快步安抚苏曼，柔声询问他是否受委屈。转头看向李淑玲时，瞬间满脸阴沉，厌恶、厌烦，极致双标，毫不掩饰。谁让你跑来这里闹事丢人，打扰苏曼的，赶紧跟我回家。侯德栋厉声呵斥。李淑玲满目悲凉，你们联手骗我30年，我讨要公道，反倒成了我闹事丢人，我30年的付出到底算什么？苏曼是我合法妻子，我护着她天经地义。侯德栋脱口而出，彻底绝情。苏曼顺势挽住他的手臂，假意劝解，实则施压，别闹得鱼死网破，安稳过日子，对大家都好。侯德栋冷脸威胁李淑玲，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安分回家，既往不咎。继续纠缠，你立马净身出户，一无所有，儿女也不会站在你这边，让你老无所依。看着眼前默契并肩，联手算计他的两人，李淑玲心底最后一丝爱意、执念与侥幸彻底归零。他不再争辩落泪，沉默转身，一步步走出这座盛满欺骗与算计的奢华牢笼。暖阳和煦，却再也暖不透他彻底死寂的心底。李淑玲独自回到冰冷空旷的家中，满心荒芜。侯德栋彻夜留在苏曼住处，次日傍晚才拖沓归家。进门没有半句解释与安抚，径直将一份纸质协议扔在茶几上，纸张散落一地，凌乱不堪。这是我给你的协议。侯德栋姿态傲慢，语气冰冷。往后不许再找苏曼纠缠，不许提离婚、领证、分财产。你安心在家做家务，伺候全家，我每月给你3000零花钱，保你衣食无忧，养老送终。乖乖签字，安分度日，日子照旧安稳。侯德栋强势施压，执意纠缠，我立刻请律师和你划清所有关系，让你净身出户，一分不得。李淑玲弯腰捡起协议细读，通篇条款皆是单方面约束，压榨他的权益，没有一字弥补他半生的委屈与付出，不过是想让他终身做无名无分、免费劳作的保姆。
他放下协议，语气平静，却无比坚定。我不会签。3000块，买断我30年的青春与付出，太过廉价不公。要么你与苏曼离婚，和我合法领证，分割共同财产；要么我们彻底两断，足额补偿我半生辛劳的所有损失。你简直不知好歹，得寸进尺。侯德栋勃然大怒，挥手扫落桌上玻璃杯，脆响刺耳，碎片四溅。既然你不肯妥协，我就让孩子回来，劝你认清利弊。他当即拨通儿女电话，再次颠倒黑白，歪曲事实，将所有过错推给李淑玲。不多时，侯明宇、侯小雅匆匆赶回，看着满地狼藉，不问是非对错，轮番对母亲施压指责。侯明宇满脸烦躁，句句扎心。爸都退让妥协了，月月给你零花钱，保你安稳养老，你还要折腾什么？非要闹到一无所有，老无所依才甘心吗？一把年纪，安分度日不好吗？3000块，买断我30年的人生。李淑玲沙哑发问，满心悲凉。你们上学、买房的积蓄，全是我省吃俭用、熬夜打拼攒下的血汗，我只求一份公道，怎么就是不知好歹？那都是你自愿付出的，没人逼你。侯明宇冷漠至极，法律上所有财产都和你无关，你打官司必输，纯属徒劳。我和妹妹自顾不暇，不会为你的任性买单，接近你的晚年。侯小雅上前拉住他的手臂，假意温柔，实则道德绑架。妈，算我求你，别闹了。事情传出去，我的相亲，哥哥的订婚，全部泡汤，我们的前程，终身大事都会毁在你手里，你真的忍心吗？又是这般，他半生的牺牲、委屈与付出，在至亲眼中微不足道，不值一提，永远抵不过他们的脸面、前程与利益。丈夫欺骗半生，凉薄自私，儿女忘恩负义，冷漠功利。30年烟火相伴，倾尽所有的守护，终究是一场彻头彻尾的笑话。李淑玲缓缓抽回手臂，眼底所有温情彻底褪去，只剩一片死寂的决绝。她不再争辩，不再委屈，不再抱有任何期盼，终于彻底明白，这个家从来没有爱过她，只需要她日复一日无怨无悔的付出与牺牲。她平静抬眼，看向眼前3位至亲，声音清淡却无比坚定。我不闹了，也不折腾了，你们要的安稳、脸面、前程，我成全你们。30年的青春、辛劳与真心，我认栽，我放手。自此，他斩断半生执念，决意抽身离去，告别这场耗尽他一生、虚假荒唐的爱的别离。